哎，刚才呢，我们主要是针对于投射测验跟绘画测验呢，又做了这样的一个分享。下面呢，我们就来看，刚才我们讲了两个工具嘛，一个呢是绘画测验，那么我们就借助今天的这个主题，就是绘画治疗。绘画治疗前面我已经把它那个归属告诉了大家了，绘画治疗呢，它是归属于心理咨询与治疗。那心理咨询呢与治疗方法有非常非常的多，它归属于哪儿呢？它归属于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么一个名词，叫表达性治疗。所以呢，首先呢，我们先了解一下心理咨询治疗方法当中的这个表达性治疗，它的产生和发展的这么一个小的背景。我们知道呢，心理咨询和治疗在它的发展过程当中，实际上呢是心理治疗早于心理咨询。都说早在那个弗洛伊德的那个时代，在对于精神疾病患者进行心理方法的知识过程当中，心理治疗方法就产生了。然后呢，随着这个心理治疗方法的发展，到了罗杰斯的那个时代，就是当咨询作为一种职业，就心理咨询作为一种职业，那么心理咨询才产生。那在早期的这个心理治疗方法当中呢，更多的呢是语言类的方法，包括精神分析取向的治疗方法，也包括我们说呢认知行为的治疗方法，以及呢人本主义的这些治疗方法。其实呢，主要是以语言交流和沟通啊，以语言作为媒介完成的这一种治疗过程。但是呢，在后期，在发展的过程当中，一种新型的就非语言类的治疗方法就产生了。那么这种方法当中最具有代表性的呢，就是表达性治疗方法。那表达性治疗方法呢，它是一种什么呀？它是一种操作性的治疗方法。而呢，在这些操作性治疗方法当中呢，比较具有代表性的呢，就是各类的艺术治疗方法。比方说我们大家熟悉的绘画。绘画治疗，然后还有什么呀？音乐治疗，以及呢这个心境机制，心理记忆治疗和舞动的治疗方法。下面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就是在这些表达性治疗方法当中，然后呢它的一些特点到底是什么？其实我个人呢，对于表达性治疗呢，我运用的也是蛮多的。比方说，我平常在咨询与治疗过程当中，我用的比较多的呢，绘画用的是比较多的，然后这个舞动就是那个也用，特别是在针对于一些这个团体辅导的过程当中，这种舞动治疗我做的也比较多。那表达性治疗方法呢，它是语言治疗方法，它有一些不可取代的地方。就是它更容易让人参与进去，更容易在这个参与的过程当中，把内心当中更深层的东西呢，把它呈现出来。而且呢，这个呈现的这个过程当中，还有一个特别特别的特点，就是说，表达性治疗一般都是在创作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下完成的，就它不是一个固定的模板的东西，它是有一些什么呀，即兴的创作性的东西。也正因为这种即兴的和创造性的东西，才使得在下意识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下的这种潜意识的东西呢，更容易通过这样子的一些媒介，比如说绘画呀、音乐呀、心理剧呀、这个舞动的这样的一些媒介呢，把它表现出来。那绘画治疗呢，它是表达性治疗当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形式。首先，我们来看一下绘画治疗，它从概念上如何来去界定？绘画治疗呢，它被界定为是一种运用绘画语言，然后呢达到心理治疗效果的这么一个手段。绘画治疗早期人们使用它的时候呢是，我让病人去作画，就是因为最早的是用在了精神疾病患者身上嘛，对吧？那我让病人去画画，然后呢，病人在画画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然后呢，他就会告诉我他在意识层面里头没有办法完成的那样子一些语言符号。
他是用绘画的这样的一个语言把他内心表现出来了。你比方说我们大家都会知道有一些分裂症的患者，他的那个情感表达和他的内心他是一个逆向的，是不一致的。比方说他内心特别特别的痛苦，但是呢可能他是用笑的形式来表现的。那么在绘画呢，哎，反倒可能他会用一片的黑色，一片的灰色，或者说呢大红的这个红色来呢去呈现他的内心世界，反倒他的画呢会真实的去把他内心的那种真实的感受和真实的状态，然后用这种绘画语言呢告诉我们。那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去通过这样子的一些绘画的语言去了解这个来访者的真实的状态。那在这里头呢，我跟大家说一下，我是做那个自闭症的研究的。因为我们自闭症的孩子呢，他会存在着严重的社会交往障碍，然后他的语言呢也是怎么的，也是这个非常非常具有他表达的独特性的，就是他的那个语言就是意识层面的意思和他真实的意思之间，他是有很大的差异的。我这里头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比方说我曾经带过一个那个自闭症的孩子，他每一次见到我的时候呢，他说那个雷老师，我还学过按摩呢。我开始的时候呢，我不理解这个意思到底是什么，然后我说好吧，我说那你就给我按摩吧，然后他就在那按摩。因为呢我每次去我的这个彩虹宝贝特殊儿童干预中心的时候呢，我都要会布置很多很多的工作，所以呢就他和他的志愿者在一起的时候，然后我基本上说啊，那好吧，你就给我按摩，我继续再布置我的工作。我就没有注意到他的这个语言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些特殊的含义。然后突然有一天，我们的就是带他的那个志愿者的这个学生就跟我说，他说雷老师，我会发现就是这个小朋友非常的怪，就是说他每一次见到你的时候呢，他都会说什么呀，他都会说我还学过按摩呢，对吧。然后呢我说那他跟你们就不说吗，他说不说。然后我突然觉得就是他的这个我还学过按摩呢，就是这种语言符号和我们理解的这个我还学过按摩的这种字面是完全不一样的，他所表达的是一种他另外一层意思，他是想告诉你，雷老师我好久没见你了，我很想你。后来呢我就会发现呢，哎，这个语言它真实的含义。然后我就跟同学们在说，我说你看孩子们的语言，比方说你问他开心吗，开心，高兴吗，高兴，就是他可能开心他可能高兴的时候呢他会说开心高兴，然后呢他不开心他不高兴的时候呢他也会说开心高兴。那么好了，我们就不能够去听信他的语言，我们要去看可能在绘画当中他的语言。也这样的一个这种特性，就是说这种绘画的这种语言符号更能够真实的去反映我们说病人或者说来访者的内心世界。所以我们说呢，绘画的治疗它恰恰就是在这个意义上，然后给我们的咨询和治疗带来了一些有利的或者说呢有意义的这样子的一些这个支持。那么现在我们看一下这个绘画的治疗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作用机制。那这个作用机制就是说，绘画治疗呢是通过绘画呈现来访者深层的心理意象，然后呢将个体的潜意识中影响其知情意和谐的内在因素外显并视觉化。那这个呢是它的一个作用机制，也就是它的一个操作性定义。我们现在呢就把这个操作性定义呢进行一下解析。首先我们会说呢，绘画治疗它是通过绘画呈现，就是必须的第一个要有来访者的画，是不是。那么来访者的画当中它呈现的是什么东西呢，就在治疗这个层面上。然后我们更关注它的什么东西呢，就是它深层的心理意象。那现在我们就要来去解读这个概念了，就说什么是深层的心理意象。所谓深层的心理意象呢，是我们自己可能意识不到的比方说当我们看到了一个外界的事物的时候，那么这个事物的时候我们说这个东西很美，然后呢这是美是我们意识层面上关于这个事物的这样的一个想法，或者说关于这个事物的一种意象。
然后呢，当我们去感受这个事物美的时候呢，其实我们潜意识层面里头还会有一个关于这个事物的意象，而呢，这个东西呢，恰恰是我们不知道的。那么，正因为说我们个体，当我们在关注某一个事物的时候，我们不光是有一个对于这个事物在意识层面上表面的，就是你知我知，我也知道，你也知道的这么一个意象以外，其实我们还会有一个什么呀？还会有一个深层的这种心理意象。那么我们知道了这个以外，那么这两种意象，其实我们人更容易把握的是什么呢？我们更容易是把握的是我们自己那个意识层面的关于这个事物的这样的一个心理的东西。而呢，潜意识层面的或者说更深层的这个地方，我是难以操作和控制的。因此呢，绘画的这样子的一个治疗，恰恰呢就是通过这个来访者的绘画，然后把这种东西呢呈现出来，然后我们作为专业的作为技术的掌握者，然后我们通过绘画治疗这种技术呢，把这种潜意识的这种心理深层的这种意象把它怎么样，把它把控住。那么把控的特点是什么？就是因为它影响了我们什么呀？它影响了我们的心理，影响了我们的情绪，影响了我们的行为。而呢，这个绘画呢，最有意思的一点是什么呀？就是我们潜意识当中它是有很多很多冲突和矛盾的东西的。因为大家都知道潜意识的世界呢，它是一个自由的，对吧？是一个没有规则化，没有道德化，那么寻求快乐原则的这么一个领域。而呢，在这个领域当中的我们的知情意，它的那个和谐度，它经常会处在一个非常非常冲突的这样的一个状态的。而呢，这种状态呢，对于我们人现实是有极大的影响的。而绘画呢，恰恰呢，就能够把这些所谓的这种非和谐的、不清晰的东西，或者说那个状态呈现给我们。如果呢，当我们看到一个人的画，对不对？然后呢，他所呈现出来的，其实就是他潜意识当中那种知情意比较和谐的那样子的一些因素，就是我们通过视觉我们掌握了，那我其实我们就可以去判断出啊，这个个体应该处在一个健康的状态。但是如果说我们看到了一个人的画，对吧，那么这个画当中它所呈现出来的是一种纠结的，是一种什么呀，非安全感的，然后呢是一种冲突的，那么它可能它的潜意识层面的东西呢也可能就处在这样的一个不和谐的状态。所以我们会说呢，绘画分析的它的操作性定义呢，就是刚才我们所讲的啊，也就是说通过这样的一个画来把这个绘画者或者是来访者他深层的这种心理意象，然后呢将他潜意识当中的那种知情意不和谐的地方呢呈现在他的绘画里头，然后我们进行分析。那么绘画治疗呢，它的优点是什么呢？绘画治疗它的优点呢，就是在跟绘画测验的优点是一样的，就是在个体非常非常低的这种心理防御状态下，会更真实的把他的潜意识暴露出来。那么用在什么地方比较合适呢？我在临床实验过程当中我觉得绘画测验，包括绘画测验在内的表达性治疗的一些方法，用在如下来访者身上比较好。第一个就是那个就是防御性特别高的，就是他防御性极高，就是一到了咨询室的时候呢，他就处在一个高度的戒备状态下，然后呢他的语言是非常非常怎么的少的，然后呢基本上都是以快速的这样的一个语言结束对话，所以呢用于这种谈话法对于这样的一个来访者群体的话呢，其实这个咨询是很难有持续性的顺利的这种发展的空间的。那么在这样的一个状态下，就是对于防御过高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来访者群体，然后绘画测验绘画治疗可能就会有它，就是在就是语言功能上，对吧，它这个防御状态下没有办法完成状态下呢，它有着不可替代的这样的一个作用。这是一类的这个来访者。我举一个例子，我前一阵呢去做了一个这个就是一个单位委派的这样的一个咨询，那这个后来呢就变成我的来访者了。他就是呢从小因为有寄养史，所以呢他的安全感非常的低，
然后呢又呢过度的呢去保护自己，在生活当中他特别想去讨好周围的所有的人，就跟周围所有的人呢都想建立呢非常和谐的那种关系。那么他习惯于讨好来完成这种和谐关系的建立，然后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那么他就会出现什么呀，就是说我越想讨好别人，我越想跟别人建立这种和谐关系呢，反倒会出现人际的矛盾不断。那么有一天呢他自己就爆发了，然后就说啊，我要死，我死的时候呢我也要带着你们啊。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单位就觉得啊这是一个危机事件，然后呢就把他啊就带到我这儿，然后我去做评估啊，做咨询啊。在咨询的过程当中，其实我就会发现，就是说他一来的时候呢，他的那个音调放得很低啊，然后就是说啊，雷老师非常感谢你，就基本上都是在鼓励在鼓励自己，在讨好我，在表扬我，在吹捧我的那样的一些话。所以呢在这样的过程当中，如果我再跟他进行这种语言上的这种交流，他会浪费我很多很多的咨询时间。所以在这种状态下，我就断了，我就说哎，我说咱们这样子的吧，我说我们就画一幅画啊，然后画完画以后，我说画一个咱们画一个这个你们单位的，就是你们单位的这个职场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个日常活动的这么一个绘画场面，我想去看一下他的职场人际啊，然后就让他去做这样的画。然后在这个画的过程当中，哎，他就去，因为以他的那样的一个状态，我在想他那画应该是非常非常小的，基本上他的完成画就是在画面当中的三分之一的那个状态里头。所以呢其实这个画的一个过程当中，它是一个怎么样，就是低防御的状态的，也是更加就是自然的，对吧，真实的去反映这个来访者的他的那个状态。所以我们说呢，绘画治疗呀，作为一种表达性的治疗，那么它对于这种高防御的这种来访者呢，它是有一定的益处的。那么再有一个呢，就是针对于那个青少年，特别是青春期的这个青少年，我们对青春期的青少年，我们在做咨询的过程当中，如果是他是主动咨询的，那他会很自然的会主动的会去暴露他自己的内心世界，然后他会怎么样积极的去配合咨询。我觉得这个呢是用语言类的咨询方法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但是呢青春期的孩子更多的是他不认为自己有问题，然后呢监护人家长对吧会认为孩子有问题，所以呢这种青春期孩子有很多很多是被动来咨询的。那么这些被动来咨询的孩子一进来他就有抵触性，就是说他一开始就处在一个主抗的状态下，而呢在这种主抗的，就我抵触你，你问我什么东西我就觉得挺好的，没什么，我都挺好的，我没有问题，他有问题，就基本上呢就是这种快速的就结束对话啊，其实让咨询也陷入到了一个，如果用谈话法的话呢，也陷入到了一个相对比较难以持续下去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在这种状态下，可能绘画啊，包括绘画在内的这种表达性治疗的方法呢，就有了它不可替代的这样的一些作用了。那以上这些呢，就是我们给大家去讲的这个绘画治疗的从概念，从操作性的定义，然后到它的这个作用啊，给大家做了介绍。然后下面呢我们就来看，好了，前面我们讲了绘画测验，讲了绘画治疗，然后讲了他们归属的这样的一个绘画心理分析的这个范畴。那下面我们就来看，那么作为一个绘画心理分析者，对吧，作为一个绘画心理分析者，你应该具备哪一些特性呢？那首先呢我们得了解一下，在现实，比方说不管是教育啊还是心理的这个工作当中，它会有哪一些绘画者，然后呢是由谁来做他们的这个绘画分析呢？我们可以给它分成四大类。这四大类当中，第一类就是一般儿童绘画者，就是小朋友的绘画者。那么谁关注小朋友的绘画呢？有两类的人关注绘画。一个呢就是教育工作者，包含着家长啊，学校的老师，他们会关注小朋友的绘画。那么还有一类是什么呀？心理学工作者。那么心理学的工作者呢，当他们去做儿童跟青少年的这个心理咨询和治疗的过程当中呢，
他们也会关注，就刚才我讲了嘛，绘画治疗嘛，他要用绘画治疗这种手段，那么他也会关注小孩子的绘画。教育工作者关注绘画的时候呢，就是啊，那我的孩子画的好不好，我的孩子画的怎么样，水平怎么样，对吧？现在呢，我们说随着教育工作者的这个关于绘画，儿童绘画的这种知识的不断的提升，那么很多的家长，很多的学校的老师都想去通过孩子的画呢去读懂孩子，对吧？去读懂孩子的绘画语言，去读懂孩子的那个内心的自我状态，就读懂孩子的情绪表达，然后读懂呢，哎，孩子通过这个绘画想传递什么样的一个信息。那这个现在有了，那么我们作为心理啊，就是心理分析，那么我们更应该去了解，刚才我们讲了，我们得了解他的绘画语言吧，我们得了解一下他到底想表达什么。所以呢，这个是一类，就是目前呢，就是一般儿童的绘画，然后由这两类人进行分析。那么还有一类呢，是什么呀？就是成人的绘画，就是一般成人的绘画。那么一般成人的绘画呢，谁来关注呢？就是做 HR 的，对吧？然后呢，做心理健康管理的，那么这些人呢，就特别要去关注。那 HR 的话呢，就是比方说我在人才选拔的过程当中，我会去关注这个啊，这个绘画能够告诉我的他的人格特质，然后呢，哎，我将他的这个工作和他的这个人格特质之间，然后以绘画作为媒介进行一个匹配，对吧？那还有一个健康管理者，就是健康管理者的话呢，就是他要去管这个通过绘画呈现出来的他那个健康状态。比方说我们学校，对吧？我们学校呢，现在心理咨询中心这个工作呢，我目前主要是要参与这个中心的工作，并且还是重要的一个负责人。然后呢，在这个我们的这个学生的心理健康管理，学生嘛，18岁了也算成人了。然后在明年9月份，我们对于新生的心理健康排查，在这个里头，然后我就会把绘画纳入进去。那我想用的什么呢？我想用家庭动态绘画。我为什么要用家庭动态绘画呢？就是因为发现我们现在学生在这个心理问题，特别是一些危机事件里头，更多的是源于家庭的因素，导致学生陷入到了心理困惑，甚至呢有极端的这种行为。就是家庭的因素导致学生具有极端的行为，比方说自杀呀，这种行为里头，那么这个影响因素很大。所以我们就是特别想通过这个学生的这种绘画来看他的家庭人际，看他的家庭满意度。所以这是第二类的成人的画。然后还有一类的画呢，还有一类的画就是我们讲天才者绘画，就是有绘画天分的人。那么有绘画天分的人呢，谁来关注他们的画呢？不是我们，只有呢就是美术教育工作者。最后一类人呢，就是特殊人群的画。那么特殊人群的画呢，跟我们就是谁来关注特殊人群的画呢？就是心理咨询师。关注谁呀？来访者的画，对吧？关注于精神疾病患者的画。所以现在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在绘画心理分析过程当中呢，两个主体，对吧？绘画者跟分析者这两个主体呢，大体呢就分为这四大类。那么作为绘画治疗的心理分析师，他应该具有一定的胜任力。这个呢是目前在心理咨询师伦理过程当中，比方说心理咨询的这个伦理问题已经上升到了一个非常严肃的，被这个业内高度重视的这样的一个问题。而呢，作为绘画心理分析师，那么你应该具备哪一些胜任力呢？我在这里头呢给大家概括出来了这三点。第一点呢，就是要有相关的专业知识。那首先我们说呢，你要能够去做这个绘画治疗，你就必须要了解相关的这样的一些理论。我们很多的人呢，就是我学过房树人，因为我带的学生非常的多，就是学生呢说，哎，雷老师，我学过房树人。我说那房树人它归属于什么样子的一个专业范畴呢？比方说他作为测验他归属于哪儿呢？他作为治疗他归属于哪儿呢？不知道，对吧？因为呢他连测量学，他连这个治疗学他都不懂。他我只掌握了一个房树人技术，就是他画了一个房树人，我就知道，啊，这个房树人很有意思，他可能暴露出他很多心理的东西。但是呢
他到底暴露出来他哪些心理的东西，我觉得这个东西不知道，这背后的支撑理论不知道的话呢，我觉得你是没有办法去作为一个绘画心理分析师，你是没有办法去胜任的。那么这个呢是直接的知识，对吧？还有一个就是在这个专业知识的体系当中，这种直接的工具的掌握仅仅是专业知识的一个面，后面呢还有什么呀，就你要做心理咨询，那么心理咨询与治疗的知识体系你必须得去完整掌握，那么你只有完整的去掌握了这个心理咨询的这样子的一些知识，你才能够知道这个绘画的这样的一个治疗工具我去用在哪儿啊，对吧？你比如刚才我说了它可以用在什么呀，过度防御的人，它可以养可以用在什么呀，在咨询过程当中他阻抗性较强的那个时候，那你得知道防御性过高的在咨询过程当中是什么样子，阻抗性过强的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状态表现，哪一些人群，是不是？所以呢这些东西你如果不知道的话呢，你怎么去用这个工具呢？还有一个呢就是心理咨询和治疗的这个知识，它后面还有一个心理学的体系知识来支持，说你如果不了解普通心理学，你不了解发展心理学，你不了解社会心理学，你就有很容易在咨询的过程当中就把常态问题变态化，把变态问题常态化。所以我会说呢，这个专业知识从心理学的专业知识，这种系统化的专业知识，到心理咨询与治疗的这个专业化的这种系统知识，到绘画心理分析的这个专业化的系统知识，这是一个连接的，是成体系的这种那个专业知识体系。所以作为绘画心理分析师，你如果要作为有能具有一定胜任力的这个分析师的话呢，你首先必须具备一定的专业知识。第二个就是临床，就是你要能够去胜任这个绘画心理分析，你要有大量的临床去支撑。很多的同学呢来跟我说哎，李老师，我去就跟你学一下，比方说房树人，我就想跟你学一下树木投射测验，我就想跟你学一下风景构成法。那我说我不教，我为什么不教呢？就是因为什么呢？我教你这个东西干什么呢？比方说我是一个木匠，对吧？这个木匠呢有刨子，那就是刨子这个工具。好了，你就是说我不知道木匠做什么的，但是呢我就觉得这个刨子好玩，我就想去学一下这个刨子的运用。那我教了你这个刨子运用，然后你做什么呢？对吧？所以呢其实呢你看你把这个刨子怎么样去操作，我讲了可能一个上午你就懂了，但是你能够熟练的去驾驭这个刨子，对吧？你必须要有一个木工的这样的一个工作的这样的一个经验来支撑你对这个刨子的熟练掌握。就是比方说我怎么样能够达到我想把它抱平了，我想把它抱圆了，我想把它抱方了，对不对？或者说我为什么要把它抱平了，我为什么要把它抱方了，我为什么要把它抱圆了。所以呢这个东西呢都是要在临床过程当中你就知道，比方说房树人我用在什么地方，对不对？这个房树人对于我这个来访者，对吧，它的意义何在。所以呢就是大量的临床经验呢，这个东西呢非常的重要。那么再有一个就是绘画咨询师的胜任力当中有一个呢和咨询师胜任力一样，就是必须要具有不可缺失的就是伦理价值观。如果说你的作为一个咨询师，你首先需要有一个什么呀，需要有一个善行的这样的一个伦理价值观，就是你首先要做事，不能说好了我因为我是咨询师，因为我是绘画心理分析师，我看了一幅画，我看画的过程当中我不顾及这个绘画者的状态，反倒给绘画者带来怎么叫带来伤害。你比方说我经常会看到说在分析画的时候，对吧，然后就说哎呀你是有抑郁症吧，说你这个画当中呈现出浓浓的这个抑郁特色，那你是有抑郁症的。好吧，这个人有没有抑郁症我们且不说，就是说你根据这个画去把这个抑郁症说出来了，然后结果呢人家没有抑郁，人家没有觉得怎么的，突然你告诉别人说我这个画告诉我抑郁了，然后呢这个人还真的就恐惧了，对吧，你不安了，原本没有问题的让你带来怎么的带来伤害了。所以呢像这种善行你给别人带来了怎么的带来伤害了，就这种伦理的东西是不允许的。然后在呢绘画分析过程当中我不加思索，没有这种没有一个怎么的没有一个系统的专业知识，我也没有一个职业的这样子的一个限定来约束我，就是这种伦理的东西来约束我，那么这个东西是很容易伤害到来访者，很容易伤害到自己的。
然后再有一个呢，在咨询的过程当中，你要用绘画，可能会有一系列的这样的一些伦理的东西来去规范你。所以呢，这种伦理价值观的东西呢，是绘画心理分析师他不可缺少的一种胜任力。那以上这些呢，就是我讲的这个绘画心理分析师的，就是绘画治疗和绘画心理分析师的相关的知识。好了，那么关于这一讲呢，我们就介绍到这里。后面的这几个思考题呢，留给大家去完成啊，就是通过完成这些作业呢，就帮助大家去理解前面我们所讲的、所学的东西。